是的。到了那个。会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不知道，因为一般两只我都离很远。跟他过来跟他讲，跟他讲。谢谢。
这边有三个黑环，三个黑环四个级的话，它是现在新笔电插了就可以用，新的笔电插了就可以用。但我上次测试，我这里有那个旧音源孔，然后呢，然后我自己的像我自己的那个手机 Android 的话。新的苹果听说也是 Type-C， 那这样就变成就很难看，很重要。我是第一次买这个，就是然后必须从这边去切换。这边好像还可以录，这个屁股这个还可以录。然后他也是说这边三个黑，也很重要。那错其实会录不进去。不进去，对，你就测试，然后去把这个看出来，就 OK 了。然后这里大概三节课已经挂。所以那时候一次就买，那怎么行不行嘛？这个记录让我知道，对。对对，那还有一个。